安古十二点本来地势就较低，加上寒暑通风断面不足，一个大雨在门口不中，就真容易造成电灯、电塞、电库约严重积水。不过现在经过中央地方最新整治，以站门口入口处为例，本来只有十米，已经拓宽成27米，而且采取防洪绕道的做法。第二年地方已经印证未搁再淹水。27号以办喜事的心情，盛大举办完工典礼。一，曾文溪排水12店疏洪箱涵正式竣工。他这边走这条新的道路之后，我们只要征收这个大概600米左右的一个道路。另外，我们是走台江大道的下游，所以这样的一个规划可以彻底解决12店的疏洪的问题，的淹水的问题。另外，我们对整个施工期间对12店居住的生活影响最小。会中行政院秘书长李孟燕以回来后头出的心情，肯定中央地方合作完成阿兰区上界困难的排水工程。但是这个所在确实真困难，所以迄阵啊真配合咱水利局的团队，跟水利署共同合作提出这个分洪的计划。经过112年，咱嘛是8月10号，迄时阵呢，这个急降雨，很迅速的这个退水的形象吼，大家拢有看会到，表示这个防洪治水的排水设施带来非常大的帮助。看到回顾过去淹水画面，里面对由头革命到出现安慰的笑容，和一路拍拼争取治水如生的李伟丹庭辉相当激动。过去咱讲的漳门溪排水的改革，可是我们这一块是新的，现在这个分洪道是后面大家发现没有把它分洪是没办法的，靠我们原本的规划是没法度的，所以我们才又争取了这个分洪道十高也有土地有工程，我们真的很感谢我们中央。该工程总长1.9公里，总经费91亿，分4笔来进行，并且提早伫3.5年的完成。同时规划多功能洪灾广场，和大家共同见证安区12店长期治水化解水患的历程。台湾新闻，君子采访报道。